然后呢，我现在做的每一个动作呢，它都是靠我的大脑意识去做的，包括我动的每一个手指。对，可能大家可能会发现，那我是怎么去控制的呢？其实，在我这个接收腔里面，它会有一圈的超级传感器来采集我的神经电和体内信号，然后再通过 AI 算法来调节我的运动意图，就可以实现手随心动了。因为，然后我呢已经使用这款假肢的话是已经，今年的话应该是第6年了。然后我是从20年的9月份开始使用，一直使用到现在。然后呢，包括在我这个身边还有一架电子琴，然后我是现在给大家去一下，也是可以用智能仿生手去弹琴。谢谢大家。我们也希望这个世界上最好的技术能够率先用在最需要这个技术的人群上。我觉得这也是我们这群科研工作者多年学习和研究的意义，也是中国这些年科技进步的意义。谢谢大家。谢谢碧晨，谢谢小江。哎呀，如果时间允许的话，还希望他可以再多弹几首。